太空探索一直是一项昂贵而冒险的任务，将火箭或飞船送入太空并探索未知世界，需要多年的规划、尖端技术与大量资金。航天员每天进行专项训练与专业技能训练，为将来执行更加复杂的载人太空旅行任务做好充足准备。虽然一些任务取得了成功，但也有其他任务却惨遭失败，导致数十亿美元的损失。科学家称，电缆材料是太空电梯建造主要难题，尚未找到方法来创造出一种既牢固又柔韧的材料作为电缆。目前有可能制造出比最结实的钢铁强壮100倍的纳米材料，但尝试建造的规模超过微米，纳米材料的强度与刚度就开始降低。和平利用太空造福全人类，需要一代又一代航天人的接续努力。太空探索任重道远，在这项系统工程中，人才培养与储备至关重要。未来会有更多心怀梦想的人投身航天事业。欢迎来到全市中心在线资源。12. 好奇号火星探测25亿美元 NASA 持续时间2011年至2023年，状态运行中。史上最贵的火星任务 Curiosity 好奇号是美国太空总署 NASA 的第3代火星探测器，也是最大的一台。由儿童与青少年命名是 NASA 的惯例。2008年，面向全美5岁至18岁学生为火星车命名的比赛开始。于2009年 ，NASA 宣布6年级的华裔女生马天琪所起的好奇名称最终赢得胜利。该探测器于2011年11月26日发射，开始了前往火星的旅程。在经历它的惊险7分钟后，瞄准火星赤道附近的盖尔撞击坑进行着陆，创下了第一个用轮子着陆的行星际航天器的吉尼斯世界纪录。无论是探测车设计、搭载的仪器、进行的任务，还是降落方法， Curiosity 都是火星探测史上当之无愧最有野心的一个计划。好奇号撑过了超复杂的着陆过程，在本地时间下午1点33分顺利着陆，并已传回第一张照片。作为第3代机种，好奇号有着从精神号与机会号上学来的大量经验参考。设计上最主要的差异是将电力来源从太阳能换成核热能。精神号与机会号因天气缘故，太阳能板经常会积沙尘，让科学家不得不计算每天可以跑多远，开多少仪器。而采用核热能的好奇号就没有这个麻烦，无论什么天气、季节都能正常运作。此外，它比前辈们又大上不少，长度有3公尺左右，重量更是重达900公斤。这体型和轮胎大小，意味着好奇号每小时最多能跑90公尺，并翻过高达75公分的障碍物。好奇号还以在火星上自拍而闻名，它的火星手镜头成像仪 Molly 摄像机安装在机械臂上，可以捕捉自己与周围环境的图像。这项太空任务耗资约25亿美元，截至2022年1月1日，它已向地球发送了2096 GB 的数据，创下了单一探测器收集数据最多的吉尼斯世界纪录。11. 卡西尼惠更斯计划32.6亿美元 NASA TSA-SI 持续时间1997年至2017年，状态完成。卡西尼惠更斯计划是一个由美国国家航天局、欧洲航天局与意大利航天局3方合作对土星进行空间探测的科研项目。卡西尼土星探测器由美国国家航天局负责建造，以意大利出生的法国天文学家卡西尼名字命名。惠更斯探测器以纪念17世纪荷兰物理学家、天文学家及数学家惠更斯的名字命名。正是这位天文学家于1665年发现了土卫6，由法国阿尔卡特空间公司负责制造，属欧洲航天局所有。1997年10月15日，搭载着惠更斯的卡西尼探测器离开地球，开始了漫长的土星探测之旅。2004年7月，在太空旅行了7年后，卡西尼探测器进入土星轨道，正式开始其为期4年的土星探测使命，将对土星及其大气、光环、卫星和磁场进行深入考察。12月25日凌晨，
欧洲惠更斯号探测器与脱离位于环土星轨道的美国卡西尼号飞船，飞向土星最大的一颗卫星土卫六。2005年1月14日抵达土卫六上空1270公里的目标位置，同时开启自身的降落程序，穿越土卫六的大气层，成功登陆土卫六。登陆土卫六的阵容比登陆火星更加庞大。美国国家宇航局提供了卡西尼号太空船的建造和控制，欧洲宇航局提供了惠更斯建造，而意大利太空总署提供的是卡西尼的通讯天线设备。世界范围内的17个国家都向此计划提供了相应的技术支持。全球有超过250名的科学家将对搜集回来的数据进行分析与研究。卡西尼惠更斯土星探测计划总耗资32.6亿美元，堪称是人类首次真正意义上的土星之旅。第10，和平号空间站，42亿美元，苏联俄罗斯，持续时间1986年至2001年，状态完成。和平号空间站是苏联建造的一个轨道空间站，苏联解体后归俄罗斯。它是人类首个可长期居住的空间研究中心，同时也是首个第3代空间站。经过数年，由多个模块在轨道上组装而成。迫于当时的政治压力，发射升空是在非常急促的时间段内完成。第一次发射升空时没有携带任何模块。苏联再次决定让联盟 T-15任务肩负双重使命，同时完成和平号空间站与礼炮7号的任务。1996年俄罗斯和平号空间站升空10周年，它绕地球飞行57157圈，行程近25亿公里，先后接待了各种飞船78艘，进入空间站有59人次。其中航天员波利亚科夫累计在太空飞行679天，最长的一次是438天。1999年，该空间站的宇航员与美国奋进号航天飞机的宇航员聚集在和平号空间站舱内合影。在它长达15年的服役期间，共发生了2000处故障，其中近1000处故障一直未能排除。尽管道路坎坷，15年来仍然完成了24个国际性科研计划，进行了1700多项、16500个科学实验，帮助15个国家的科学家完成了空间研究，研制产生了600项日后可供工业应用的新技术，确实是俄罗斯航天皇冠上最明亮的一颗珍珠。该空间站的中央计算机已老化到必须完全更换，空间站的温度调节系统也故障不断，舱内局部温度有时高达53摄氏度，蓄电池也曾有过2次异常放电，导致与地面短暂失去联系以及空间站局部停电。作为一个多功能的研究设施，和平号轨道站容纳了众多宇航员以及国际宇航员，总耗资约42亿美元。但由于设备老化，加之俄罗斯资金匮乏，2001年1月，俄政府总理卡西亚诺夫签署了结束和平号空间站工作的政府命令，结束了他的辉煌历史使命。第9，全球导航卫星系统，47亿美元，俄罗斯联邦，持续时间1982年至今，状态运行中。全球卫星导航系统是能在地球表面或近的空间的任何地点，为用户提供全天候的3维坐标和速度以及时间信息的空基无线电导航定位系统，其包括一个或多个卫星星座及其支持特定工作所需的增强系统。1976年，苏联政府颁布建立 GLONASS 的政府令，并成立相应的科学研究机构进行工程设计。1982年10月12日，成功发射第1颗 GLONASS 卫星。1996年1月，24颗卫星全球组网宣布进入完全工作状态。之后，苏联解体 ，GLONASS 步入艰难维持阶段。2000年年初，该系统仅有7颗卫星正常工作，几近崩溃边缘。从20世纪70年代后期全球定位系统 GPS 建设开始，至2020年，多星座构成的全球卫星导航系统均属于第2代导航卫星系统，它们包括美国的 GPS、俄罗斯的格洛纳斯卫星导航系统、中国的北斗卫星导航系统和欧洲的伽利略卫星导航系统等4个全球系统，以及日本准天顶卫星系统与印度区域卫星导航系统等2个区域系统。
第8，伽利略卫星导航系统，63亿美元 ，USPA TSA， 持续时间2011年，状态初始服务。伽利略系统的开发和部署始于2011年，估计耗资63亿美元。该导航系统由欧盟研制和建立的全球卫星导航定位系统。该计划于1999年2月由欧洲委员会公布，欧洲委员会与欧空局共同负责。系统由轨道高度为23616千米的30颗卫星组成，其中27颗工作星，3颗备份星。卫星轨道高度约2.4万公里，位于3个倾角为56度的轨道平面内。它是世界上第一个基于民用的全球卫星导航定位系统，不仅能使人们的生活更方便，还将为欧盟的工业与商业带来可观的经济效益。伽利略系统于2016年12月15日投入使用，截止2016年12月，该导航系统在轨位达到18颗星。德国《明镜周刊》15日报道称，伽利略卫星定位系统于2016年投入使用，并提供免费服务。欧盟委员会和欧洲航天局表示，到2020年，该系统在轨卫星将达到30颗，届时将向全球提供定位精度在1到2米的免费服务及1米以内的付费服务。2023年4月17日，据美国政治新闻网站 Politico 报道，在一份提交给欧盟国家的请求草案中，委员会计划征求欧盟国家许可，进而与美国谈判达成一项特别安全协议，以通过私营火箭公司特别发射伽利略卫星。欧盟委员会估计，因伽利略卫星每颗重约700公斤，只有 SpaceX 公司的猎鹰9号重型运载火箭与和联合发射同盟 United Launch Alliance 的火神号火箭有能力将其送入轨道。第7，詹姆斯韦布空间望远镜，88亿美元 ，NASA TSA CSA， 持续时间2021年至今，状态运行中。詹姆斯韦布空间望远镜是美国航空航天局、欧洲航天局与加拿大国家航天局联合研发的红外线观测用空间望远镜，为哈勃空间望远镜的继任者，质量为 6.5 吨，约为哈勃空间望远镜的一半。主反射镜由镀金坯镜制成，口径达到 6.5 米，面积为哈勃空间望远镜的5倍以上。该空间望远镜还能在近红外波段工作，能在接近绝对零度的环境中运行。该望远镜于2021年12月25日发射升空，2022年1月24日顺利进入围绕日地系统第2拉格朗日点的运行轨道，7月中旬正式开始工作，拍摄第一批用于科学研究的照片。当地时间7月8日，美国宇航局公布了詹姆斯韦布空间望远镜拍摄到照片的首批天体名单，包括星系、星云和太阳系外巨行星。2022年7月20日，据法新社报道，该望远镜可能发现了宇宙中已知最早的星系，该星系已经存在135亿年。8月1日，发现一个几乎没有重元素的奇怪遥远星系。NASA 于2022年9月1日称，首次拍摄到一颗系外行星的直接图像。该颗星被命名为 HIB 65426b 的系外行星，是一颗不宜居住的气态巨行星，其质量是木星的6到12倍，年龄在1500到2000万年之间，比地球年轻得多。詹姆斯韦布空间望远镜的预算约为88亿美元，是对太空探索的一项重大投资。从1996年开始向全国招标，寻找极端精密的新式空间望远镜计划。竞标的4个机构分别是美国宇航局、戈达德宇航中心、美国 TRW 公司、洛克希德马丁公司以及美国鲍尔航空宇宙公司。最终 TRW 公司经过严格筛选获准研制。作为美国宇航局史上最复杂的项目之一，其风险是巨大的。与哈勃空间望远镜不同，詹姆斯韦布因为距离地球太遥远，无法派宇航员进行维修保养，所以它的设计制造必须完美无缺，否则将功亏一篑。第6，全球定位系统，200亿美元